太多心酸，换不回的沉默。放下之后的我才一无所有，不曾离去，但是内心的我，自己选择自己就要。 我
大家好，我们是感觉流派。大家可以往前一点啊，就已经人不多了。没有，我们就没有那么自视化。其实我们今天就是，虽然现在是防疫期间啊，但是你们戴好口罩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。但是你们是绝对挤不满这里，直接翘起来，你们还是直接坐着，随便一点，随便，当自己家。要多随便要多，躺着都可以。还是要上来，坐这边，坐在鼓前面，还是再多一把贝斯。下面应该都是坏朋友中队的朋友。是吗？大家都是坏朋友。你才是坏朋友，跟人家喝酒喝一喝，然后自己跑回家。没错，该你不要乱讲。这个故事超扯，我们的主唱萧永汉跟很多女生哦，先看你怎么讲，我先看你怎么讲。他跟很多女生出去 KTV 唱歌嘛，唱歌开心要干嘛？喝酒，喝一喝。但是每个女的都轮流就是敬他一杯嘛。结果他不胜酒力，讲都不讲，直接回家，他都没有讲哦，坐电车就回家了。人就萧永汉呢？我也不选，不见了，他回家了。你讲错一个部分，刚好那时候喝超醉，然后我在府中喝，然后我住土城，然后重点是，你知道我怎么回去的吗？走路回去。我走回家，干超爽，我喝超醉，因为我那时候本来要叫 Uber，就手机拿出来，我太醉，我在哪里？我超醉，然后我走路回家，重点是我还走路回家。重点是他不是第一次干这样的事。他应该，等下我没有跟很多女生。之前抱歉，误会了，你是骁勇善战骁勇汉。一两个而已。有这么少吗？没有，我真的喝太醉了，那个真的对他们很抱歉。还好你不是跟我喝，对吧？我也蛮呛的。是吧？不会呛的。好，我们来唱一下我们第3首歌。不介绍这乐手，介绍一下乐手。我们唱完这首再介绍。这样子。
谢谢吴伟。哎，我们备手准备笑话，来直接开始。我有个笑话跟大家分好，享。赶快，不要多台前，快点。刚刚不就讲你有个笑话，你还要再讲一次？对，没快点。就是呢，请问哪一个大家都很知道的人，他让防疫的人员很头痛？一个日本人，尴尬了，我尴我觉得尬了。大家连问题都没有听清楚。就哪一个艺人？他是艺人，他应该不是艺人。日本有一个日本人让防疫的人很头痛，请问是谁？他是一个天生残疾的人，请问是谁？哎，太明显了，太明显了。好吗？为什么？因为为什么？因为他都没有得机啊。哎，听哎，他没有手没有脚，他会有成绩啊。那个小灯泡掉了，不要走。好，没关系，我再说一个。哎呀，自己 Q 来，快点，自己 Q。请问哪一个饮料最好玩？哇，心痛了，哇！哪个饮料最好玩？为什么要？这个猜不到了吧？领导那位置有点奇怪。然后引导大家，请大家猜一下。有人知道吗？知道的可以举手。再次。哪一个饮料最好玩？哪一种饮料最好玩？可乐为什么？好，不是，猜错了。干掉了。那我要公布答案喽。答案就是喝剩的饮料。喝剩。谢谢各位的捧场。好了，那我们下一首歌，台客。
属于比较那种冷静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不是像那种有人玩 hard rock，你们应该不是 hard rock，他们不是都会留长头发，然后这样。我们不是那个路数的。现在对长头发有歧视，有偏见。没有啦，只是我们不是长头发就这样，有点过分。哦，对啊。我们比较冷静，所以大家可以席地而坐。也没有，我们是唱情歌的，也没有那么冷静啊。没有，我是说我们歌可能不冷静，但是我们在台上反应比较冷静，因为我们都是靠颜值，我们的偶包比较重。这句话就对了，都是我在提升你例外了。这部分绝对是我在撑的，你绝对是例外。大家投票好不好？那个谁的脸最方？可以吧？等一下，我已经去打肉毒了，不要这样子，不要再欺负我脸。浪费钱。真假真假。你是团员吗？没有，因为我的咀嚼肌比较大，所以脸咀嚼肌比较大，所以我脸看起来比较方。可是我已经去修正了。等下我为什么要讲这个？有修整跟我。等下为什么要讲这个？这个离题了。抱歉，刚刚讲到哪里？讲到下一首歌是那个叫做这首歌叫《放下之后》。那还有时间，我们来讲一下这首歌的来历好了。就是他在写，如果说比如说你们玩团嘛，那如果有团员离开了，或是不玩了，那等一下不玩了，那是会很难过。但是你要放下，任何一切的包袱，你才能继续往前。就好像放下团员啊，放下一些很久没有联络的朋友啊，前女友啊之类的这种，放下才能继续往前进。这是我想要传达的一个理念。但是你都没有放下，你这样子啊？什么？这个来家的钱。好 ，OK， 希望我们可以在这首歌成功传达这个讯息，放下这个。
有点太快了，啊，我们比预想中预想中快。再讲一个笑话。我讲一个，来，本人地府出身，所以比较地狱一点，大家包容一下。好，我考大家哦，大家知道鬼岛就是在讲台湾嘛？那大家知道小鬼岛在哪里吗？有人知道？我听到有人在笑。有人知道在哪里？请大声的说出来。浴室，小鬼岛在浴室，为什么？请解释。不用解释了吧？这个已经知道了。过分，过分，好了，大家都好过分哦差不多了。我们的路线就是地狱笑话。适合加入换朋友。对啊，你们真的很坏。我们适合加入快朋友，还是我们改方面？你们叫感觉有好，我们叫快朋友。我们要改叫烂朋友，不是坏朋友，烂朋友。损友，酒肉朋友。不然我们两团合并叫坏朋友牛排。啊？可以。超坏，那练团很难巧，超太多。然后大家都太坏，直接不练团。这么坏，都在讲的。直接叫感觉坏。感觉坏，那我说感觉坏，就是表演，就是坏，感觉就是坏，感觉坏。说最坏的事，到最后一首。啊，最后一首。因为我们以前不叫感觉坏，我们以前叫做你看有老粉丝，有老粉丝。可是因为后来我们的那个有一个吉他手，他本来都站在这边的，后来他退团，他跑去玩别的团，是我们三个。因为他坏。对，因为他坏。下次不演超坏。所以那个不要乱把团员当草板。我们团等一下也退一个。对，我自愿不喝酒。等一下，我们团所有人上去演。我也上去，那谁要在这边？你看我们有多坏，没有，今天你们是 f o r 太坏了。所以我们还要再上次什么？对，那就刚刚的再演一次，不会怎么样。还要配还要跟我买。薪水小偷，超坏，你们叫坏朋友大队，坏朋友中队，坏朋友中队长，那你还在地？我们即将要带来我们最后一首歌，就是很快哦。你们不听完再走啊？等一下，时间不赶，我们会提早收了。你们可以听完再走啊，没关系啊。我们想说你们这么坏，不会了。那我们还是这样上去啊。然后那个5月7号啊，就是下礼拜6，我们一样是在这边。5月8号也在这边。太坏了吧！太坏，香港是。演完就直接就中了。然后我们那天7号是跟年纪还有4度投射。够坏了吗？够坏吗？太坏了吗？要不要换？我突然间有点气。对啊，那你们演5月8号。哇！太坏了！5月8号2团都是我们。对，好像也不行。这样才够坏啊！他7号跟8号都给你们好了。他钱在，还是要给我们。谈钱伤感情，不谈钱就没有感情了。谈感情就不要谈钱。还好没什么感情。我以为谈感情伤，可是我们都谈感情。没钱，但是没钱就是万万不能，没办法谈感情。我们讲到哪里去？这首歌啦，这是我去年当兵有写，然后就是写一些就是对于你知道吗？就是在哪里？我当兵，然后在那个对1年，然后写一些对自由的渴望，这样讲蛮吧？大家可以没有，但是当过兵的真的对自由很渴望。哎，你们是1年兵对不对？其实也没有那么不自由啊，说真的。对了，但是他这是歧视。你在哪里当？等一下，你在哪里当？出来！我是替代役啊，对不起。替代役不是兵啊！没
有没有，真的刚进去就3000字。刚进去那个你打第一通电话回去。我也没这样了。不是，你知道我们连电话都没得打。对啊。我们那时候在五那边宪兵，他电话在大门，然后我们的营区超远，没有放手机，也不当放电话。真的，他会不会有至少？你新兵就宪兵了吗？我们去县训中心受训，当兵痛都了得起。对，连尿尿都要问队长那种感受，对不对？如果真的要聊当兵，你们真的可以不用剪。没关系，先聊。我们这班你们之间。